苏南抗战胜利纪念碑坐落在江苏镇江茅山风景区，这里以碑下放鞭炮、空中响军号的奇观著称。有人说空中的号声是小号手显灵，吹响了冲锋号；也有人说这是山峦环抱的地形所产生的回音。虽然回音说更加科学，但这种听起来像军号的回音却并不符合常理。为此，我们需要研究回音的特点。有探险者来到苏格兰的因弗戈登港。这个安静的小城在上世纪30-40年代相当热闹，曾停泊厌战号、罗德尼号、胡德号及反击号等诸多大西洋舰队主力战舰，因此这里有个皇家海军废弃的长达237米的巨型燃料罐，据说在里面放炮能产生世界最久的回音112秒。于是好奇的测试者在油罐子里举起了火柴枪，从拾音器的数据看，由于爆炸声的高频部分更容易被吸收和散射，导致回声频段不断向低频移动，因此回音越来越低沉。这显然和纪念碑上空嘹亮的军号声不符，但同时又给我们启发，如果能增强爆炸声里的较高频段，同时削弱较低频段，就有可能听到号声。因此再来观察纪念碑周围的地形，发现碑前顺着地势修建了6组阶梯，每组有50个台阶，前方就是放炮的广场。如果说军号声是这些台阶导致的，那为什么在图书馆的台阶前放炮却无法复制这种现象呢？带着疑问，我们来到物理课堂，只见教授面前右边放着一个微波发射器，左边放了个微波检测器，然后他将一个10蜡大三角摆放在发射器前方，一束微波射进10蜡里，到达相邻一面时，由于入射角大于临界角而发生了全反射。按理来说，这个反射面并没有微波射出，但奇怪的是，接收器却检测到微弱的电波，发出很小的声音。随后，大姨推动另一块10蜡靠近反射面，随着缝隙减小，探测器的声音竟越来越大。这个实验说明，微波发生全反射时，依然在向空气里泄漏，而减小缝隙，泄漏的微波就能更多的穿过另一块10蜡到达探测器，使其音量增大。原来微波从波密向波疏介质运动时，即使在界面发生全反射，也会拼命挣扎，在波疏一侧形成运动方向和界面平行的表面波，或者叫消逝波。由于其振幅随着远离界面而呈指数衰减，因此只有微小能量到达探测器，但和另一块10蜡形成窄缝时，消逝波能量会增强，而反射波则能量减弱，使探测器发出较大音量。根据这一原理可以联想到，由于鞭炮爆炸的声波也会在台阶表面反射，而其中频率越高的声波越容易在台阶发生全反射，因此较高频段声波会在台阶表层材料中形成消逝波。如果台阶的尺寸和造型所决定的共振频率正好在消逝波的频段范围内，则台阶共振就会使其中某个频率的振幅增强，并引起空气振动发生。如果这个声音音调较高，那么若干个台阶一起发出该声音，就能使广场上的人听到短促的高音。再来观察纪念碑下这6组阶梯的形态，发现虽然每组都有50个台阶，但由于地势变化，总体上从下至上呈坡度增大趋势，造成各组阶梯里的台阶宽度并不相同，因此共振频率也不一致。当鞭炮爆炸的声音依次到达6组阶梯时，每一组阶梯都会按照各自的滤波频率，通过消逝波向空气发出回音。这些回音依次到达人耳，听起来就是6个音调不同的音符所组成的音阶，其滴滴答答的节奏和音调很像军号声。因此，据我个人推测，这一现象是由于各组阶梯的方位及其台阶尺寸所导致的巧合，只是巧得有点过分而已。所以这里成功申报了吉尼斯世界纪录，主打的就是世界上单次脉冲声激发音符最多的建筑。